多少时间，多少过客。编剧冯海琪，剪接及制作冯迪新。对唔住啊，我真系好唔舍得你噶。我真系好爱你噶，但系我开始分唔清，我对你系太过爱啊，定系唔够爱？其实我真系好怕寂寞，我有种直觉，我觉得自己将来会孤独终老。然后又过咗几年，身边嘅男人都系昙花一现，做嘢系升咗职，做阿姐级，要兼顾嘅嘢越嚟越多，近嚟都好少蒲咯，一嚟冇时间啦。再讲蒲同工作一样，重复咁见到差唔多嘅样，当初嗰啲咩刺激感啊、新鲜感啊，一早冇晒啦。而家我反而想要一段稳稳定定嘅关系。最近有个对象是朋友搭朋友识的，一开始都没什么火花的了，不过大家都是认真想找对象，所以都拍了半年的。我们之间真的很平淡，见面不多，每次见面都不知道去哪里，都不知道做什么好。吃饭？好啊，吃什么？你选。可以我选，无所谓的。我也无所谓。然后我们很求其就吃了一餐饭，望望表，咦？时间仲咁早嘅，咁早不如去睇戏。好啊，睇边套啊？吓，睇咩戏？我冇留意喎，去戏院睇下咩戏先啦。然后随随便便睇一套戏，咁佢送我翻屋企啦。我哋之间本身嘅话题就唔多，同佢一齐嘅时间正到可以听到空气嘅流动啊。其实我哋一齐半年嘅时间啫，我哋嘅感情淡过水啊！甚至我觉得同佢食饭睇戏，同自己一个冇分别咯。啊，有分别嘅，多个人咯。但系同时佢影响紧我生活节奏啊！我哋好似心里边都知道大家唔系好啱，见面嘅次数变得越嚟越少。我哋之间冇边个对唔住边个，只系等紧边个讲分手先。后来他终于跟我提出分手，我都欣然接受。喂，我又失恋了。又失恋？拍了没多久而已。不过一早都说了你的啦，那个咁鬼闷不啱你的。即是你婚都结埋，梗系口响啦，冇得拣啊嘛，唔通唔拍住先啊？当局者迷啊，当年我就叫你小心啲，九男 Anson 啦，你有听咩？咸丰年前的事啦，莫讲话靓仔啊，而家拣个正正常常的都难啊。不过呢、這个都好过之前饮嘢识嗰个啦。Jason， 我收工啦，你喺边啊？头先冇听电话嘅。喂 ，Jason， 你使唔使睇卡文啊？饮到劲醉、啊。Sorry 啊。其实我原先谂住扮听唔到，由得佢算噶啦。咁但系点知佢连解释都悭翻，就咁一句 sorry 就算。咁饮嘢识嘅，你想有几认真啊？咁之前做嘢识嗰个细几年嗰个咧，咪又系唔啱。喂 ，Phoebe 啊，你有冇见过傻仔零零头啊？吓，冇喎。你咪系咯，傻仔睇住你零头啦。O K， 好笑喎、啊，嗰日个 friend 问我，我笑咗好耐啊。唔系啊，咁佢都几好笑喎、啊。系啊，佢啲笑话好好笑噶。但系如果谂住同佢有将来嘅话，我先系最大嘅笑话啊！笑啦，笑啦，笑啦。咁你又系嘅，拣个小朋友，我哋揾结婚对象啊，要拣个有经济条件，第时生活幸福啲啊。有钱佬我都识过，有次我哋仲出嚟食饭添。哇！周围都排晒队食饭嘅，一句个傻噶。系啊，晚饭时间啊嘛。啲香港人都黐线嘅。呢边啊，嗰间好似唔使排队，就食呢间。啊，好咯好咯，我冇所谓噶。哇！
成间餐厅啲餐牌一模一样，碟碟都系鱼生饭，有病啊！呢间餐厅专食鱼生饭噶嘛，你啱啱自己拣噶。去到埋单嘅时候，佢喺裤袋拎咗一大沓银纸出嚟，全部都系1000蚊纸。餐厅嘅侍应太忙啦，我哋举咗几次手都冇人见到。你间餐厅啲员工系咪傻噶？系咪有病啊？叫极埋单都冇人应，系咪唔收钱先？人哋人手唔够啊嘛。最后我哋食咗506蚊，佢放低咗一张1000蚊纸，仲有6蚊，会唔会太尴尬啊？跟住侍应找钱，找咗张超丑嘅500蚊纸。咁丑嘅？系咪有病噶？我肯定佢特登啊！系咪等得揸筹晒我啲钱啊？而家系咪等我投诉啊？唔投诉唔得大啊！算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银包有张500蚊纸，嗱，我用个银包仔装住嘅，好整齐咁对接咗两下，你都可以话佢巢嘅，因为我同你换啦。诶，唔使唔使。你话咁点发展啊？唉，都唔知话你眼角高啊，定系唔好彩啦。你系咪攰啦？一系搵日出嚟食饭先再倾啦。好啊，今日公司好忙啊，得翻半条人命咋，企喺度都瞓得着。咁你唔好谂咁多啦。嗯，好啦好啦，听日再倾啦。Good night。Good night。隔咗唔够一个钟，我喊住咁打俾 Samantha。喂。你有冇睇新闻啊？瞓紧觉啊？睇咩新闻啊？你记唔记得嗰阵时咧，嗰个老夫子 Jackie 佢撞车死咗？吓？你等我，而家即刻过嚟揾你。一天一天栽种着甜蜜，一分一刻准备要缺失。是否空虚开始攻陷，让我遇到错的灵魂，然后。一呼一吸牵引像情陷，反反复复思念又再发生，无限的纠缠，冲冲不退自困。闺蜜就是当你需要佢，就会二话不说即刻出现在你面前的那一个人。安慰是一种满足，像满身伤痕，就这么爱着你，不怨恨也不怕泪痕，换你在的一生。一天一天栽种着甜蜜，一分一刻准备要缺失，是否空虚开始攻陷，让我遇到错的灵魂，然后一呼一吸牵引像情陷，反反复复思念又再发生，无限的纠缠，冲冲不退自困。多少时间多少过客，编剧冯海琪，剪接及制作冯迪新，卢思培饰演 Phoebe， 黄荣章饰演 Anson， 冯海琪饰演 Samantha。 主题曲《一天一天》青木格。